一个方向去了，结果你看不到效果，也晓得在立法院也不能通过，社会也不能容忍，所以其实当时校长的负担在这十年是非常巨大，你到底能不能达到这个目标。好，所以我们的使命呢，当然是很清楚，就是要提供这个一流的学生创新的优质环境，我们是要培养社会的领导精英，支持创新的人才，因为我们要协助国家的发展，解决人类永续发展的重大问题。愿景就是华人顶尖，世界一流。那么第一期呢，我们野心不敢太大，我们以墨尔本大学为指标，还有前进全百大，因为墨尔本大学跟我们规模差不多，学老师的人数差不多，学生也差不多，我们有机会，那个时候在前面啊，我们是有机会的。但是你最大的策略是什么？几个策略，第一个是要均衡发展，第二个是呢要重点突破，然后国际交流。那么做研究做得好的永远是少数，15%、15%，你不能靠那少数的，靠少数人你整个学校的水准不会升上。所以怎么样把那剩下的75%、80%把它动员起来，这是我们最大的挑战。它一平均均衡一发展，它就冲上去了，重点在一突破就有世界知名度。所以这两个加起来，你在任何的评比指标里面就可以往前面走。当然国际交流是非常重要的，跟国际世界上好的学校能够有共同的策略联盟啊，共同做研究呢，是快速提升你的一个重要目标。所以这三个呢是我们最重大的这个 target 啊。到了第二期呢，因为我们第一期基本上进入世界百大，所以我们的野心就变大了。所以在第二期呢，我们就是以 UIUC 啊，印尼诺大学呢作为一个指标，我们要前进50大啊，这个 target 设下，你才会有一个动力继续往前走。所以呢，怎么做呢？这个策略最重要，当然第一个就是优质的环境 ，infrastructure 要好。infrastructure 不够好的话呢，你根本没有办法做。在我们那个时代，学生宿舍也很差，很多国外的来的，不管是日本来的，甚至非洲来的，他们一进来一看到这个宿舍，转身就走，就回去了，拉飞机就去了。所以当年开始的时候，计划开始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是教育部把我们找去，那个时候是蔡英文是行政院副院长跟我们开会，开完会以后。他说：“我本来以为这个迈向顶尖大学计划5年500亿呢，是建101大楼，冲起来了。结果我们说服他，不是建101大楼，是城市再造，你的地污水下水道要建好，所有都在这东西建好，你才可能在这个地方往上走。那个时候台大没有污水下水道，所有实验室废弃，都说就到了沟渠。我说这怎么会是一个一流大学？你宿舍这么差，人家一来就走掉了，你怎么可能变成一个一流大学？那是不可能的，说梦话。”啊，所以第一步就是要把 infrastructure 把它改善到一个程度，在那个上面才可能走，就他被说服啊，原来是城市在走，不是建一零一啊，所以他最后我们支持啊，我们从那边就开始。那么这 infrastructure 改好了，顶尖期刊数量才能加倍。然后我们定的目标很简单，刚开始10到15个领域进入世界一流。你说哈佛大学很好，为什么做它很好？因为你讲到某个领域，哦，那是哈佛大学某个团队很好，所以它在一个领域就是世界第一了。哈佛大学可能有100个以上，可能有200个领域的世界第一，那么斯坦福可能100个啊 ，Berkeley 啊 ，CIT 啊，大概都在那个 order。你台大呢，起码要有10个，10到15个。你要一讲，比如说讲到肝炎，肝炎一定会讲到我们台大医学院成立一些的 group， 因为肝炎的疫苗是我们发明的，啊，可以切断这个母亲传给小孩的，所以很多领域我们其实是世界第一，所以我们要推10到15个，啊，尤其电机器很多领域。后来现在果然不错，现在像 SOC。像微波至少有2个领域啊是世界第一的，所以我们加起来有15个，我们就可以冲起来。所以第二期我们就在20到30个，一个呢把它冲上去，那我们就可以进入世界前百大、前50大，迈向顶尖大学。大概我们用这样策略来做。那么第二期的时候呢，经过了5年，我们进入世界百大以后呢，我们发现呢策略上要更改，自己拼还是太慢，所以呢要跟世界顶尖大学合作，顶尖机构。组织对组织的方式，他当然不能用巴登号，巴登这个学这个教授跟那个教授很熟，去合作那个效率有限，一定是要看到啊，从上面啊，组织对组织的合作研究中心，这才是快的方法。第二个呢，我们要慎选去国际竞争里面解决社会永续发展的重大问题，因为这个台湾的社会也是一样，世界社会大概都是一样，对你拿那么多钱，对社会毫无关心是不能容忍的，批评所有排山倒海来。所以我们就把策略改了一下，就是我们在做的时候，社会科学呢，我们也特别开始重视，就跟社会永续发展有关的，我们把它拉进来，变成我们的一个重点啊，做下去。那么在教学方面呢，过去的教学呢，基本上都是学习方法的改变，教学方式的改变，我们把它 turn up， 教学成果成效为导向，
这样的这个学生，人家到底要不要用？外面的企业要不要用？啊，他到底quality够不够？把它倒过来，所以大量的这个调查是变得很重要。那你教学方式要做怎么改善？就根据这个做个改善。在国际化方面，大家都以为要全英语的这个国际化环境啊，因为中文的确是个语言障碍，你这个国外学生不愿意来，因为你大部分都还是中文，所以大部分的思维是全英语的。现在不一样，因为中国的崛起，所有人都想学中文，所有人都想跟中国做生意，所以他希望一个中国中华文化的环境下，他能够学到中文，但又学到这个文化呢，对他将来出去找事是有利的。所以我们把也做了一个翻转，我们以国际教育中心呢，推动以中文语言教学，了解中华文化为号召的适量的课程。所以大学生，我们希望他第一年、第二年进来，给他大量的语言课程，第三年他能够坐进教室，用中文听课，用中文写习题啊。我们这个研究生没办法，尤其硕士生只有两年，来不及，那就要做适量的英文课程给他，让他能够。只靠英文课程，他就能比啊，采取分隔的策略啊，希望其实学生呢，他的来源那的确是这样，他来这边最大的，我说你变成全英语，你世界百大好了，你还有一百个学校在你前面，他为什么要到你这？到你这来？到台大没有理由，人家比你好啊，又是全英语，没有障碍，他为什么要来你这？关键是这个，他要学习中华文化，他要学习这个环境对他将来就业有帮助，对他的未来发展有帮助。你抓住了这个重点呢，你策略就跟着就出来了啊。好。组织结构上非常重要。台湾过去不做募款，所以我是一个国立大学成立这个财务管理处，我有个财务副校长，啊，这个财务副校长呢去哈佛大学学了他们的 endowment， 就是教育基金到底怎么操作、怎么募款，学了大概一个月回来，啊，我们的确啊对我们帮助很大，在我八年里面，我们总共募款是大概190亿的这个台币啊，大概这个很难超越啊，是非常巨大。那么就是学了这一套技术啊，那么。我们成立了帮助教学，就教学发展中心啊，很多的中心，也成立了一些专业学院，像牙医、兽医、药学，这太小了，他没办法成立学院。这在国外都是 professional school， 而且国内的其他大学都纷纷成立学院，所以他们很吃瘪啊。所以教育部要找人商量的时候，都是找那些有学院、有院长，不会找系主任。后来我们突破障碍，我们说成立了一个在院跟系中间的机构，叫专业学院啊，那都提升了学院。所以它不包含在刚才的11个学院里面，你看不到这个，因为它是在院跟系的中间啊。所以我们有3个专业学院，那3个专业学院现在充分的发挥。那么最重要，我们成立了永续基金啊，设立了这个建设基金，因为我们要学美国的 endowment 的 funding 啊，所以这里面有些是技术，就是你在募款的时候呢，可以保证4% 的回馈啊，永远 forever 会吸引他把钱捐进来，就捐到这个永续基金。它慢慢在增大中啊，也许再过50年后这个100年后，我们的永续基金也可以上这个几百亿啊，现在只有几十亿啊。我希望这个东西呢变成台大真正永续发展的基础建设，也是一样同样的概念，永续建设基金啊，也在台大在台北有很多麒麟臂跟厂商呢合建了这个大楼以后呢，我会分回来一些东西啊，一些的现金，这些东西全部变成永续的建设基金，啊，作为台大以后建设之用，这是我们这个重要的。我觉得这个两个是最重大的，我们这个建立一个长期的发展的制度，还有这个法人化制度啊。台大存真受限，组织人事会计，我们希望改会计。组织人事呢，现在已经半自主了，差不多自主。所以呢，教育基金设置条例，我们帮助教育部去跟他一起修法啊。我花了两年时间啊，把这个法都修了，跟他们现在在立法院里面等着审议。如果这个法案审过的话，整个我们就。法人化基本上就完全跨了一大步啊，将来在经费的运用上、募款上面各方面呢，就会有大幅的成长。所以我是对这个寄予厚望啊。好，那么在校园环境里面非常重要，我们很多的单位呢，我们都用 ISO 9001啊来开始2000的品质管理啊。那我们学务处也请麦肯锡公司的协助呢，进行组织的再造啊。那么最困难的一件事，我做成很得意的是把校务会议代表呢，由377缩成167啊。各位知道，大学里面的校务会议是很可怕的一个机构啊，这个比立法院还厉害啊，什么意见都会有，什么都不给你通过的话就很麻烦啊。尤其人多，我们把它降下来，降到100多个，可以 manage 啊。好，在教学辅导方面呢，提升教育品质呢，我们有很多的这个做法。那我们这样子。我们绝对要建立一个人文艺术的校园呢，所以我们成立了艺文中心，
在那个鹿鸣堂，也就以前的乔光堂，现在收回来，我们改成鹿鸣堂。然后中午12点1点去，常常有这各式各样的活动，吃完饭就坐在那边欣赏一下。我们相信潜移默化的功劳啊，你这个习惯了干净，你就不喜欢脏乱啊，所以教员一定要很漂亮，要很干净。然后他这个习惯的这些东西呢，他对于看法事物的看法呢，可能会潜移默化的慢慢改变。所以在台大博物馆，本来要陈校长，我的前任陈校长要成立台大博物馆，后来有问题，钱不够，很困难，所以就用分散式的博物馆。各位知道，我们台大有很丰富的收藏啊，不管是这个人类学啊，不管是物理馆啊，昆虫、植物、矿物的标本非常的多啊，我们称为分散式的博物馆啊，在全校有大概不同的8个不同的区域，所以周末也都是开放，平常也开放，都可以带这个中小学生啊，这个民众都可以去参访。另外，我们一个台大人文库，台大人的文库不是台大人文库，就是各位如果有写的书，你只要捐到台大，我们会放在总图的3楼啊，全部都有。各位如果有书就捐到我们图书馆，我们就放在这个3楼台大人的文库，所以学生可以去看啊，从很早期的啊，像什么李敖、阿斯德的书啊，一大堆都在里面，只要没写过，我也写了2本书，也都在里面。你会看哦，这些人也是我们台大人啊。写的东西，各位有的话呢，也可以来这个捐给我们这个总图啊，都会把它弄出来。那么在教学品质方面呢，主要是前人教育，就是软体跟硬体要改善，所以我们成立了很多的中心来支持这个教学。最重要是教学发展中心，老师教学呢，全中华民国呢，所有的老师里面只有一个不需要修教育学分的，就是大学老师。从幼稚园开始到学的26学分到40个学分，所以不会教书啊，不是说研究做得很好就会教书，完全不一样。那是教育哲学、教育心理学的问题。你这教得很难，人家听不懂，哎，有没有兴趣啊？你要知道他的心。所以我们有教老师怎么教书的啊，都在这个，我们也有这个评鉴啊。现在老师很难当，那个学校期中就开始评鉴，到了期末还要给老师打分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。所以答出来，如果成绩不好的，我当教务长的时候，一看到老师的实在很低的话，我会请系主任来说：“你跟这个老师沟通一下，是不到我们中心去啊，受训啊，怎么样教书啊？”所以老师现在不好当啊，你这个东西会当做升等的参考，你教的好不好啊，都有分数啊，这个会。还有我们有各式各样的啊，其中最重要，我们有一个科学教育中心，探索系列啊，到就是社会科学，还有一个生命教育中心。因为现在这个忧郁症越来越多，各位看新闻也知道，其实校园里面自杀事件是越来越多，因为忧郁症越来越多。所以生命教育中心呢，那么所以从高中以后，现在都需要学几个学分的生命教育，所以师资是由我们这个中心来培养。啊，我们这个中心也负责学校里面，当他开始忧郁症发生，通常来不及了。就是他前面有征兆的时候，不要进入忧郁嘛。啊，由专业的辅导员来跟他辅导带，把他带出这个漩涡里面。变得越来越重要。现代社会碰到的一些新的问题啊，所以我们建了一个这个馆，教学馆呢，跟对教学影响很大。各位在美国的时候，很可能大一的时候，我们都是研究生1年级去的，可是你看他们大一可能500人一起上课，你说这个课怎么上？他们是大班教学，小班辅导，500人上来以后，分成可能50人、60人一个助教带一讨论，是这样。可是这个方式呢，可以降低这个老师的负担。比如说通识课程很难开出一学期开出700人，通识课程怎么办呢？只好大班上课，大班上课效果不好啊，怎么办？就小班辅导。可是你没有硬体设施是做不到的，你需要大班大教室小教室在一起，所以大班上完课了，几百个人500人上完了，就上楼去变成小教室，分开带开出讨论，这个才能进行啊。我们弄那个博雅馆啊，那么基本上就是有20间小教室，有7间大教室，就是为了这个目的，大班教学，小班辅导。教学品质能够保持住，但是呢也能够负担得起来啊，能够有足够老师人力去教这个，比如说这些这个通识课程。我们第2期的综合教学大楼呢，那么也为了这个目的，但是还有一个目的，我们有一个密集书库，就在那个总图的前面啊，总图前面那个综合教室，我们要把它完全改建。我们希望将来把总图前面那个绿草坪下面全部挖空，全部变成密集书库。当了校长才知道。书是学校的一大负担，书是只进不出的，每年几万册、10万册、20万册进来，再大再新的图书馆，10年、20年就满，你不可能有地一直不断的建图书馆，一直不断的建，那是不可能的事情，这是个巨大的负担。
所以只好用密集输入，因为80%的输入其实很少用，最常用的可能不到。